这个选举跟国民党、民进党没毛线关系，这是中国共产党和美国为首的两大利益集团的较量，是一个共产主义与资本主义民主社会的较量。谁在当民进党的人，陈水扁在那儿比他赢的还多啊！李登辉在那儿也要赢啊！赖清德一样赢。郭台铭他的马祖给他托的梦，那是一场噩梦啊！如果真有这个梦的话，马祖一定是顺便踹他两脚，打他两嘴巴，让他闭嘴，让他滚蛋。他没说实话。老天真的是帮我们的，也帮助台湾选了韩国瑜。有国民党选别人啊，这事还真不一样。大家可以看到，蔡英文总统赢了800-900万，你不要看了，韩国瑜也有30%几的票，这也是很吓人的。小英总统是个白菜啊，是豆腐。我说了，白菜豆腐很无聊，但是它没有毒。共产党的韩国瑜许下了牛肉，许下了鸡腿，但是它有毒。但是这4年，蔡英文总统能不能做好？他有没有魄力？他做不好，他会遗臭万年。真的，他这次要不做好，再4年没有什么行动，晃晃荡荡的，天天让大家吃白菜吃豆腐，他遗臭万年。你不能对共产党开战，但是你最起码在台湾安全的情况下，尽其所能的要让台湾经济强大，让台湾人民更加独立。要让台湾人民和美国和香港人民和西方支持他们人民勇敢地站在一起，必须有最高效的、最高质的、最有智慧的、最有政治水平的行动，你才不辜负这些选票和全世界的对他的支持。他应该明白，不是他赢了，是共产党输了。但是这4年你干不好，民进党会输得非常惨。今天你有赢了多大，未来你就会输得多惨，甚至是遗臭万年。绝对民进党这4年哪一天干不好，你都要付出代价。未来干不好的时候，绝不是台湾人民所谓选举把你选掉，是全世界人民唾弃你。是因为这些人支持台湾的民主，是因为共产党，所以不是你蔡英文赢了，也不是你民进党赢了，是共产党输了，是香港人民赢了，这是个起码的常识。班农先生还有毛2个将军，还有毛2个对台的真正的大佬，这是他们有一个私下里边的一个，就对台湾的这次选举的一个保护美国利益和美国的角色的委员会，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在这些人的讨论关于台湾当中呢，大家知道，由于在前期他跟他爆料革命的紧密合作，在这个中间已经安排好了，班农先生还有毛2个将军，还有某个美国最富有的大佬之一，这个要到台湾去助选。几个月以前，也就是说2019年的5月份的时候，我们在一起开会的时候呢，我就给他们讲，我说你们千万不要去，我说你们要是去了，你们将真正帮助共产党，而且我说切不说你们能不能帮到民进党赢，你支持的台湾真正的台湾本土派民主派赢，我说你会使他们非常尴尬。而且原因是你一旦去，你就给了共产党一个口舌。你看看台湾选举已经有美国西方力量海内外的国内外的敌对势力的介入，这个是很可怕的。包括他们当时请了几个所谓宗教界人士陆续去台去站台。我说站台有时候是好事，它有时候是坏事。我说特别是你们几个，你们要到台湾一站台，最起码我说民进党得输掉10%，你们绝对不要去。为此发生了巨大的争执。在香港运动发生之后，7月份、8月份，我们开会分别有更激烈的争吵。最后我就说得很不客气，我说不管你们有什么样的私心，还是什么样的公心，或者说你们有其他综合性的目的，你们要去绝对是对台湾没有帮助的。我说我们这些人现在最好的办法就是要低调，桌子底下运行，不要高调。第一个，不要和台湾的民进党太多的接触，以免共产党咱们授人以柄，被共产党抓住以后大做文章。第二个，千万别在台湾拿1分钱，要1分利益，连他的酒店你都不要用，连他一口饭钱你都不要用。有些人到我们这个大使馆来，当时经常来开会，
后来我就建议他们，你别到大使馆来开会，旁边酒店我付钱，开个总统套房到那边去。在华盛顿见面，我就告诉他们不要来我们酒店，咱们去你那个办公室去。台湾也很多亲共的人士在华盛顿都有眼睛啊，都有耳朵，我说务必小心，他们对我。